钟师傅在杭州临安一家工厂上班，平时住在宿舍，车子就停在宿舍楼下。他说三月四号晚上他在宿舍里休息，接到一个电话说他的车被撞了。我立马下来看了一眼，一辆白色大货车吧撞到一辆黑色的小轿车，小轿车又撞到我的车，上面三辆车相撞。钟师傅说这辆白色本田是三年前买的，花了12万多。他提供的事故照片显示一辆黑车撞上本田的车头，事故认定书上写明货车师傅饮酒后驾车，因操作不当撞到停在路边的黑车，黑车又撞到了钟师傅的车，货车司机钮师傅负全部责任，黑车司机和钟师傅无责任。现场三方约定先各自修车，修好后的费用让全责方赔偿。钟师傅的维修单上显示更换了前保险杠、横梁、大灯支架等配件，一共花了4000多块钱。我把这个都发给大货的车主已经看了，总是说没钱嘛，总是说没钱来把这个事情往后面推，一直推的。聊天记录显示货车司机钮师傅表示手里没什么钱，他已经把货车卖掉了，尾款到手了才能赔偿。同时他表示自己是做婚庆的，今年到现在没有接到过活，希望相互体谅一下。后来对方再也没有回复钟师傅的消息。钟师傅和记者现场多次拨打钮师傅的电话都没有打通，那另一辆受损的黑车车主有没有收到赔偿呢？我们商量过很多次，但是吧，每一次到最终结果的时候嘛，就各种敷衍，各种借口，然后目前来说的话，我也没打算跟他付啊，我就走，没程序嘛。后来钮师傅联系上记者，他表示虽然自己是酒驾，保险公司不予理赔，但他觉得维修费用应该由第三方来定损比较合理，他不认可钟师傅提供的4000多的维修单子。他们都是第二天维修的，你是不是要保险公司定损一下多少，对不对？我问他哪里修他也不说，反正修下去好了，反正会有人付的。他们这种想错了呢，那就走法律程序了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